郁金香花语是无望的爱，郁金香本身就是和爱情相关，但黄色的花苞就像是花朵枯萎之后的样子，给人一种悲伤的感觉。因此黄色的郁金香预示着无望的爱，逝去的爱，适合分手时使用。郁金香代表着神秘高贵，郁金香中有一类黑色品种，开花时给人一种神秘的感觉，而且花朵开放在枝梢上，就像是身穿黑色华服的女王高坐在宝座上，让人不敢直视，所以黑色郁金香有着神秘高贵的含义。白色是一种纯洁无瑕的颜色，常用于婚礼，营造出庄严圣洁的氛围，而白色的郁金香开花时就像是心思单纯天真无邪的小女孩，好奇地张望着四周，因此白色郁金香寓意着纯洁纯情。